帅哥。真的哎，哎，喊呢喊呢。帅哥，嗨，帅哥，帅哥。哎，干嘛呢你啊？你干嘛？带着孩子买菜啊？天天让人家医院加班，带孩子重任可不就落我头上了吗？我给你机会做个好男人。好什么男人？哎，我说你啊，工作别老那么忙，行不行啊？你一忙吧，手下人跟你一块忙，神经都绷得紧紧的。找个机会呗，给自己啊，给大伙放个假啊。我也想，公司手头的案子太多了。帅哥，我什么时候才能到你家去玩拼图啊？你想去的话，随时都可以。改天再就去吧。行啊，我这公司还有事，先回去。好嘞，打来了啊。跟少爷说再见，拜拜。拜拜。行了，别再见了，走了，走了。谭总，有一事儿我不知道该不该说啊。说吧。刚才那个小女孩和你长得还真像，那眼睛那鼻子，简直是一个模子里面刻出来的。是吗？哦，不过，谭总，我也只是瞎说而已。薛老师，我觉着咱俩特别有缘分。啊，你看，咱们两个现在是好朋友吧，互相信任，互相帮助，还互相有好感，可能就是单方面的好感啊。不过我觉得咱们俩的缘分都没断过，从最开始就是。从最早开始。啊。就是咱们两个第一次相亲见面开始，那天呢，可能咱俩都是受了一些人的差遣，带着某种初衷，所以聚到一块儿了。不过我今天还想再把你带回到那种情境当中，咱们索性就按照那些人的初衷再来一遍，你觉着可以吗？谁的初衷？是那些人的，还是你自己的？那会儿是那些人的，现在是我的。我明白你的意思，可是我也不想去归结为命运的安排。你能明白我的意思吗？明白。你明白什么呀？就是我还够不上做你男朋友呗。不是，我不是这意思。其实我是想说，如果有一天，我说如果啊，如果有一天我们真的在一起了，那是我们自己争取的，跟其他人没有任何关系。你知道，就是你。磊磊，我薛晶晶已经成为无话不谈的朋友了。我不希望从最开始我就想从今天。现在你能明白吗？更不明白了。谭总，您回来了。您要的资料都整理完了。答应昨天就回去吧。好。还有，我刚刚见到天乐跟小艺俩。是吗？你们三个在一起生活很幸福是吧？您觉得是就是呗。那我打印去了。
这水壶啊，我都装起来了啊。好。这吃的我一会儿都收好了。哎，对了，待会儿你找那塑料袋啊，把这个游泳衣给它收好了，永远有湿的啊。要不然咱们改天再去。为什么改天去啊？我看今天外面好像挺热的。不嘛，我就要今天去。对，今天去也好，天热好啊，水温刚合适，不冷啊。好吧。弄好了没有？好了。好了就把这装起来，走了。走。来，咱到门口等着去，走。玩的差不多了吧？都疯一天了，该回家了啊。不嘛，我要在这里拍照。跟这个拍照啊？去吧。你也来。我也来呀，一起吧。来啊！看镜头啊！来，1、2、3，再来一个啊！1、2、3，好了。好不好看啊？挺好看的，来看看，行吗？可以啊。我接个电话啊。哎。喂。好，待会儿见。天乐，公司临时有点事儿，我回去一趟，你带着依恋回家吧。公司有事儿？不是说好了今天带他玩吗？要不别去了，我给少宇打一电话。别，是我之前请假，所以文案出了点事情，跟他没有关系。啊？依恋，要听天乐的话，不许乱跑，不许吃路边摊，知道了吗？不许吃海鲜。好的，真乖。那我先走了啊。行，路上慢点啊。得，就剩咱俩了，上不去哪儿啊？我们去那边拍照吧。啊。我还是不明白，你为什么要联合我来对付谭少宇？你可是在他的公司工作，你就不怕被发现，把你炒鱿鱼了吗？我自有我的理由，我不会联合谭少宇给你下套的。这里面是货真价实的有关于新华公司的设计图纸，我想你也希望能够看到你们公司的水晶大厦在这边建起来吧。我还是不能拿这个东西，除非你告诉我你真正的动机。如果你想知道的话，我也可以告诉你。在很多年以前，我跟谭少宇有一些私人恩怨。我恨他，所以我想亲眼看到他的毁灭。这个理由够充分了吧？不过你放心，我所做的一切都只针对谭少宇，不会害你们林家的。
这么说，你嫁到我们家也是为了对付谭少宇是吧？我只是想尽你们的力量来报我的仇，这样的话，你们也可以坐享其成，拿到这一笔生意，何乐不为呢？我想，你也不会深究的吧？他真这么说的是吧？好，我会尽快兑现我的承诺。在天乐，在哪儿啊？啊。没事，那你别带玩吧。我本来想你没事的话，约着见个面，随便聊聊。好，改天约。天乐，咱去哪玩啊？去哪儿玩啊？你定，公园、商场、大象馆，还是咱去玩具店？都太没创意了，不好玩。天乐，再看看别的吧。哎呦，那去哪儿啊？你妈没有告诉过你，不准在公共场合直视漂亮的女孩子吗？这样不礼貌的。你个没大没小的，来坐那儿。我问你个事儿啊，要是以后我让你改口管我叫姐夫，你觉得习惯吗？我还是叫你天乐吧。天乐，我想吃甜筒，你跟我去买。吃甜筒啊？哎呦，这附近好像还真没有卖的。那走吧，你想吃我带你去，走。你帮我去买，我走累了。行，你个懒丫头，那我去给你买一个，等我啊，别乱跑啊。快去快回。好，我马上回来啊。美女，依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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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不好意思，您刚才看见那儿有一小孩了吗？洗头帘的，没看见是吧？谢谢啊。依莲，这是咱俩上次拼的吗？对呀，记性真好啊。上次咱俩的拼图，你有没有偷偷拼啊？你这个小靓女不在，我没敢拼。早说了，我的地位啊还是很重要的。没错，你的地位特别重要。我们上回拼到哪儿了？嘴巴找到了。对，嘴巴找到了，然后再找哪儿？再找鼻子。你那么聪明啊，那么聪明啊！鼻子去哪儿了？鼻子去哪儿？怎么找？
汪东需要几点过来接你？5点半来接我吧。你怎么这回来了也不提前告诉我一声啊？我也是临时决定飞回来的，公司上市的事儿，需要回国内签几份文件。来，邵宇，把这几份文件签了。哎，你怎么还玩这个？哦，不是我，有个小朋友在。哎，来，这小姑娘是谁呀？做个自我介绍吧。你好，啊，你好。我是少宇帅哥的好朋友，他带我到家里来玩一下。跟小大人似的。你叫什么名字呀？我叫依恋。孩子真好玩。是啊，特别可爱。签好了。对了，吃饭了吗？啊，我在飞机上随便吃了点儿。阿姨，你吃这个吧。啊，这孩子真可爱。谢谢你，阿姨不吃啊。来，少宇，去帮我收份邮件。去书房吧。啊，找鼻子。刚才没来得及问你，这小姑娘哪儿来的？啊，天乐朋友的孩子，天乐有事儿，临时托我照顾一下。这孩子倒的确挺贴心的，招人疼。早知道当年要生个女儿就好了，知冷知热的，哪像你，越大话越少。你要站那儿不动了，都快成化石了。哎，对了，我问问你，你这个平时连花都懒得浇水的人，怎么突然有耐心带孩子了？等天乐开口了，我也不好拒绝啊。以后啊，少跟他来往。怎么了？你听妈的话就行，妈自有妈的理由。行了，我还有事儿，先走了。什么时候再回来？等公司上市的事儿定了吧。给会长电话。一路平安。拜拜。拜拜。这块是不是？试试。好了，来。干嘛？机长啊。机长，来。你过来。又干嘛？你过来嘛。咱俩配合的真默契，奖励一个香吻。还奖励一个香吻。哎，我问你，你喜不喜欢跟哥哥玩啊？喜欢，但是啊，你别告诉天乐，他心可小了，就那么一丢丢丢丢丢。不告诉他啊。我问你几个问题好不好？问吧。那依恋，你没来上海之前跟姐姐是在湖南哪儿生活呀？长沙。哦，哥哥没去过长沙，所以想问你长沙哪儿好玩啊？你问这个干什么？不干什么，就随便问问。那不问这个了。那你喜不喜欢哥哥这儿啊？我喜欢你，但是不喜欢这儿，这儿太空了。那我想问你，你喜欢我多还是喜欢天乐多？天乐呢，和你不一样。天乐每天都能很开心，有很多办法能让我高兴，而你呢，好像总是有心事。不过我也是很喜欢你的。这样来说吧，天乐是我的死党，
而我和你之间呢，应该算忘年交吧？算什么？忘年交。真逗，过来。我就是去给他买了个甜筒，没去多长时间都找不着他了。让你陪他玩会儿，你也能把他弄丢了。他才6岁，万一碰到坏人把他掳走了，他能反驳得了吗？是，那个，你先别着急，他那么聪明，碰不着坏人的啊。他会不会自己回家了呀？我回家看看去。不，那家里我去过了，没有。林天乐，只要依恋有什么问题的话，我跟你没完。喂，我孩子丢了，我要报警。我来找你了，依恋。你要藏不好，我抓到你，你就完蛋了。给你，哎呀！高不高兴？高兴。哎，那我问你问题啊。你跟依然以前一直住在湖南？是啊。湖南哪个城市？长沙啊。那这次依然来上海是来找朋友？我再问你啊，我上回送给你的那个香水，那味道回了家之后，依然喜不喜欢？明白了，他不喜欢是吧？依然以前来过上海吗？我不知道。他有没有交过男朋友？哎呀，你别问了。我给你按摩。你还会按摩？这儿不好，我们到楼下去吧。走吧。走。不是跟你说过了吗？孩子刚刚丢，还不具备立案条件。怎么就不能立案呢？我不是也跟你说过了吗？我们这是丢的孩子，不是大人，他没有自主能力。他是真要是被坏人拐跑了的话，后果真是不堪设想的。你能不能就帮帮我呀？我求求你了。慢点说，你跟他……你别拉着我，都怪你！我告诉你，林天乐，这依恋要真丢了的话，我杀了你！同志，你别着急，我们不只是不能立案，没说不帮你找吗？你们谁是孩子监护人呢？我是。来，先做个离婚登记吧。俊美，依恋，舒服吗？舒服，真舒服。依恋啊，我问你，这按摩是谁教你的呀？是依然啊。每次他回来累的时候，我都用这样给他按摩的。他按着按着就会睡着的。你怎么醒了呀？是不是我按的不好啊？没有，依恋按的特别好，特别好。依恋，你跟依然有没有分开过呀？我几乎没离开过依然一天。我现在就特别想长大，能够保护依然，不要让他再那么辛苦了。依恋真乖，我还会捶背呢，我给你捶背好不好？好。还带响的呢。还带响的呢，试试。哇，真带响啊，好舒服。有没有你不会的呀，依恋啊？左边。别着急啊。哎，你好，你好，麻烦问你一下，您见过这个女孩吗？个子大概这么高，6岁左右。
您在来的路上没有看到吗？那好吧，谢谢你们啊。谢谢啊。哎，要不给奶奶打个电话？别给她打了，给她添堵，还不给朋友打呢。先生，麻烦问一下，你见没见过这个女孩？个子大概这么高，6岁左右，眼睛大大的。艾宝，依恋丢了。你先听我说，你这样，你给蕾蕾打个电话啊，你俩一个去火车站，一个去长途车站。麻烦问一下。对，好嘞啊。个子大概这么高，6岁左右，你看一眼嘛，在来的路。喂。哎，梅兰妮，依恋丢了。什么时候的事儿啊？几个小时以前，我现在跟那个依然，我们俩正在找着呢。对，帮忙找一下呗。行，你别着急，我回去放下东西，跟你们一块找哈。你要是找着了，给我来个电话啊。猫跟老鼠怎么说啊？Cat and mouse。对，这是谁 ？Tom and Jerry。对，这是谁啊？这是 Jerry。那你是什么？你是 Tom 吗？是 Tom 吗？你怎么在这儿啊？韩少宇，你干什么呀？你知道你这是什么吗？拐卖人口，贩卖人口未遂。我就带他来玩玩，怎么了？把他带出来，你也不跟人家长说一声。依然和天乐快急疯了，到处在找，刚给我打完电话。依恋你也是的，你出来不跟大家说一声？你别说他行不行？那小孩怕你，是我带他来的，我不说过了吗？时间也不早了，我再不回去的话，依然和天乐该着急了。你们俩谁送啊？他送，姐姐送啊。凭什么是我呀？我不方便啊。把人偷偷带回来方便，送回去不方便了。我人贩子，再拐走了不送回来呢，是不是？不送是吧？来，依恋，咱看 Tom and Jerry 来，来，回家，走，回家，走不走？哎，干嘛呀？走，开。你姐姐他们都着急死了，赶紧给她打个电话。依恋，不是姐姐说你啊，你这次幸好遇到的是少宇帅哥，你要遇到别的坏人，那你可就危险了。听到没有？我可真没有吓唬你。现在的坏人可不是说给你个糖吃，给你个饮料喝。现在坏人走到你面前，对你呼吹一口气儿，你就晕过去了，什么都不知道了。那坏人吹一口气会变成一堆猴子出来吗？什么猴子呀？孙悟空啊，他一根毛，吹一口气就能变成一群猴子来。看来那些坏人也没那么厉害嘛。谁说坏人不厉害的？坏人最厉害了，坏人的心是黑的，坏人会把你卖到深山老林里面去，谁都不来救你，你自己怎么哭都没有人理你。哎呀，我能照顾我自己了，你别把我当成小孩子嘛。好，我是小孩子，走，回家。刚回来，你大喊干嘛呀？跑哪去了你？想跑什么呀你？你知不知道我担心死了都快！你别喊，你跟他好好说，你问问他去哪儿了？去哪儿了你？这一下午都去哪儿了你？你跑哪儿去了呀你？去哪儿了？我去让一个哥家玩了。那个依然，别怪他，是这样的，
少宇说他看到依恋一个人在路上，挺危险的，就把他带回家了。快来！快来！你觉不觉得特别怪异啊？谭少宇为什么要把依恋带回家？还有就是依然，听到依恋到谭少宇家的那个表情多难看呀！他私自带着依恋回家吧？原因只有一个，他肯定是想从依恋的身上了解依然啊。你想啊，他过生日那天，咱们觉着依然跟谭少宇特别奇怪。有千丝万缕的关系，到现在咱也没查清楚吧？他肯定也在查什么，你想想。我想什么想啊？你什么都没搞清楚，要跟人结婚啊？你就不怕你这绿帽子戴大发了？真是。你今天跟少宇哥哥都干嘛了？我们拼好了上次没拼完的拼图，他还带我看了动画片，还教我说英语，我还帮他按摩了一下头部。你帮他按摩头部？对呀，就是用你教我的方法，他觉得可舒服了。他还问我们为什么来上海。你怎么回答的？就按你说的呀，我们来找一个朋友。哦，对了，他还给我看了一些东西。什么东西啊？一些照片，照片上的那个人好像你，不过看起来比你小，他是不是你啊？胡说，怎么可能是我呢？谭少宇那儿怎么可能有我的照片呢？我警告你依恋，照片的事情如果你告诉别人的话，我就把你一个人送回长沙去，听见了吗？为什么不许再问为什么，哪那么多为什么呀？就照我说的去做。我想跟你说，那个今天的事儿实在是对不起，我郑重给你道个歉，我不应该把依恋一个人留在大街上。行了，别说了，好在依恋已经找到了，我就放心了。啊，还有那个谭少宇今天把依恋接走了，我明天去说他。哦，不用了，他是我的上司，我不希望我的上司涉足我的生活太多。不是那个，依然，我一直觉得你跟谭少宇吧，我没有想涉足你生活的意思啊，我只是觉得如果你们俩有什么误会、什么过节的，是不是能够摆在桌面上把这事给解决解决呀？我跟谭总没有什么过节，也没有什么误会，只是工作中上下级的关系。行了，我困了，我先睡了，晚安。等我干嘛呀？饿死了。饿死了你就先吃啊。依然说了，要不等你一起吃。等我一起吃啊？这么乖呢？表扬一下，吃饭吧啊！
哎，我还没问你呢，昨天你去少宇帅哥那儿都干嘛了？玩拼图，教我说英语，帮他按摩。哦，哎，你跟依然来上海之前一直在湖南啊？是啊。湖南哪儿啊？长沙啊。你怎么和少宇哥问的问题都一样啊？我跟少宇问的问题都一样。哎，我问你啊，你跟依然来上海是干嘛的呀？我问你话呢，是不是依然不让你说呀？啊？哎，咱俩玩游戏呗。好啊。我问问题，你来回答。这个游戏啊，我不玩。那行，咱换一个。我问问题，如果你不想回答呢，你就喝粥；如果我问错了呢，你就弹我脑崩一下，行不行？好。好。哎，你上次谭少宇给你那香水你拿回来，他有没有问你说依然什么反应啊？那谭少宇有没有问你依然在湖南有没有念过大学呀？来，哎，你还没告诉我呢，你跟依然为什么来上海啊？你们来上海是不是找人来了？依然以前有没有来过上海啊？哎，依然以前有没有交过男朋友啊？你别问啦，少宇帅哥问我，我都没有说出来。你还有多少粥？下单。这人谁啊？你们老板啊。你们老板？挺神秘啊，从来没见过。看这样不妙啊。什么意思啊？你不知道，新店不是兑出去了吗？就剩我们这老店了。原以为他在国内能留个底儿，现在这么一看，情况不乐观了。不是，他卖他的呗。那最多再改个名儿，那总得有人打理吧？辞了再请，那不挺麻烦的？哎呀，这我们都希望如此。要不，我吃点啊。慢点，老板。好，来，慢走，老板。老板再见。哎，来了。姐，刚才咱老板说的那个50万，我觉得咱不是想拿就能拿得出来的。我觉得咱们这个事情呢，肯定办不下来，要不咱算了吧？你觉得？你们老板要把店盘给你们？
你怎么进来了？不是干嘛？才50万，多合算呢？跟你没关系。哎，就现在这个店的这个地理位置，怎么着也得几百万，50万那不跟白送钱一样吗？你不要你傻呀？我傻？这50万你拿？不是姐，这种人说话我就不想搭理他，你知道吗？他说话就是头脑发热，你别听他的。谁说话不经过脑子？我告诉你，钱的事我来想办法。给我点时间，我1分钱不少他的。我这可不是一笔小数目啊，你可得想清楚了。想什么想？应我都应下了。当然得想了，这么多钱你去哪儿弄去啊？想，我这不正想呢吗？想我怎么短期之内挣出这50万来。要不我问我奶奶？别，你自己的事儿就够多的了。再说了，我说了要挣，这钱就得我自己挣，也不是马上要给，我就是得想出个办法来，总不能等工资吧？那除了中彩票，还真没这么快来钱的招儿。哎，我觉着吧，你还真没那脑子。要不你问问谭少宇？他标准的奸商。嘿，哥们儿，哎，如果你看着我说我是奸商的话，我会欣慰一点。没有，我说你是标准的奸脸，是吧？是奸脸的奸商，是吧？对。少宇，是这样，我呢，短时间之内需要挣50万，你有没有什么好办法？想挣快钱，那就钱生钱呗，赚差价。别，这个风险太大了。你问问他，你有本金吗？啊，他要是把家里钱拿出来，万一赔了怎么办呀？哦对，赚大钱还不能有风险，这种好事你告诉我哪儿有？到底什么意思呀？你们俩？股票期货风险大，收入也大。哎，要不你就豁出去试试？最近这黄金好像还挺火的，是吧？哎，我求你了，咱别脑子热行吗？是，万一运气好赚了就赚了，万一运气不好您赔了呢，就什么都没有了。他好歹现在还靠着公司攒了点钱，万一要是赔了，您这前半辈子就等于白干了啊！你说，他有这脑子干这事儿吗？哎，你有这脑子吗？啊，干得了吗？我劝你啊，立马别想这事儿。有那么夸张吗？不过以你目前的状况，天乐说的对，我觉得你还是别掺和。还有今天，我找天乐是有正事商量，所以。那个，我公司刚好还有一点事，我先走了，你们聊。对，别着急啊，这事我帮你想了啊。你等会儿我，那我去西北城进点没钱就行啊。改天见。行了，都走了，有什么事儿说吧。昨儿依恋回家没事吧？我觉得你这事儿吧，干的有点过分。哎，你说你把人依恋带走干什么呀？我跟你说啊，未来我可是依恋的姐夫。我是依恋姐夫最好的朋友。我说了，今天有正事找你，你好好看看。什么意思啊？我还想问你呢，你知不知道你的未婚妻都做了些什么事儿啊？啊？她把我们公司最机密的设计图纸偷了出来，而且还把它交给了张小琪。林天乐，我记得我提醒过你吧？我说过依然不简单。不是他给张小琪是什么意思啊？讨好他。行，我回家好好问问他。哎，少宇，我有一事儿一直不明白。你说你吧，一直是一个冷眼旁观的人，为什么现在这么关心我和依然的事儿呢？
我把你当做我最好的朋友。结婚对你来说，林天乐这是一件非常大的事情，而你娶了依然，我担心他会对你不利。而作为最好的朋友，我能做的就是让你看到事情的真相。至于你信不信、信多少、怎么做，这是你的事儿。我能做的也就这么多了。哎，你吃个这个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钱的事儿我想着办法了，应该很快就能搞定。你不高兴吗？真的不用你管。夏丹，你是我老婆，你的事儿我不管，谁管啊？不怕不怕啊，我吹口气儿就亮。我知道你怕黑，你跟夏阳相依为命，就算到黑也得自己摸着往前走。现在有我了，我如果连你这片天都照不亮的话，那还算是个男人吗？所以不用害怕，放心大胆的往前走。有什么事儿都有我这个小太阳在，不用怕，相信我，好吗？你能给我解释一下这是为什么吗？为什么把图纸拿给张小琪？是张小琪告诉你的。谁告诉我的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事情的结果在这摆着呢。你能给我解释一下为什么吗？你是在怀疑我吗？我说的话你相信吗？我只相信事实。好，没错，你看到的、听到的都是真的。这份计划书是我拿给张小琪的。那你给我解释一下，为什么要这么做啊？你以为我是为了什么？为了钱吗？我真的一分钱都没有拿。我是为了你们林家。你们林氏企业这么多年来一直都被新华公司压着抬不了头，这一单生意对于他们来说不算什么，可是对于你们林氏企业来说却是至关重要的。我知道你跟你爸爸之间有过节，可是我马上就要成为你们林家的媳妇儿了，我真的一切要为你们林家着想。再说了，张小琪在你们家一直处于一个举足轻重的位置，如果我不做出点什么事情来证明我自己的重要性，我们以后的日子真的不好过。我和那个家一点关系都没有，他们做什么跟我关系也没有，他们好与坏和我关系也没有，我希望你也别参与。可是天乐，我这么做不是为了张小琪，我是为了你，为了奶奶，为了你们林家。我知道你不希望我参与你们家的事情，我也知道我这么做
挺不光彩的。但是我真的顾不了那么多了。你的好意，我心领了。但是，依然我告诉你，你这么做，很有可能触及法律。这件事情，我会向谭少宇解释。我也会向他保证，这种事儿不会再发生了。你最好也离张小琪远一点。时间不早了，明天上班呢，早点回去睡吧。你别生我气。这地儿好像没什么人，你亲一下呗，就亲一下。你信不信我来硬？你亲不亲？你亲不亲？你不亲我就不松开。同意了？哎，不是你玩我是吧？哎，来了，什么事啊？我就是想呢，替依然给你道个歉。他也跟我解释了他干这件事情的原因。说来听听吧，他怎么说呢？嗨，他不是知道我跟这家里的关系不太好吗？他又听说呢，你们公司和我爸他们公司呢正在竞争这个项目，他就想借这个项目缓解一下我跟家里的关系，于是就干了这样的傻事儿。哎呦，他现在已经知道错了，我来呢替他道个歉，我希望你能够原谅他。就这么简单吗？他也可以这么轻描淡写，而你也就这么信了吗？不是我也想过，他会出于什么其他的目的。可是你说他为什么呢？为了钱？可张小琪没给他钱呀，啊？其他的原因我也想不出来了。啊，我跟他说了，以后呢让他离这张小琪远一点。我也向你保证，这种事儿不会再发生了。所以我真的希望你能够原谅他。行，这事儿当我枉做小人，但天了，我提醒你，别那么单纯，行吗？来。哎呦，你怎么这么慢啊？下来也不晚啊。哎，你看这衣服是不是太土了？不土啊，挺好的呀。我怎么觉得那么土呢？不土，好看。我觉得你穿白色特别的好看，特别适合你。真的假的呀？真的，我骗你干嘛呀？还有，你看这条裙子，你看这么短，这怎么穿呢？这哪儿短了？这不正好吗？正好把你这完美身材啊，体现的是淋漓尽致，多好啊！哎，我说你能走点心吗？我哪儿不走心了？我要不要把新套来给你看看？不用。哎，真的别比划了，真的不错。
我跟你说一正事儿啊，你那足球宝贝比赛里边不是有那才艺展示吗？哦，对，我正为这事发愁呢。我呀给你找了一舞蹈老师，人家现在在那儿等着呢。那行，我现在放上衣服我就下来啊。赶紧啊！我说我来了快半小时了，你除了盯着杯子发呆，你就什么都没干过。你到底想说什么呀？这回吧，可能是真的要跟依然结婚了。那不真结还假结啊？你上回跟我们说你要结婚都多长时间了？我以为你俩这儿都灵呢。我一想到这事儿吧，我就发怵。最近发生了好多事儿，我也不知道我这决定到底是不是对的。哎，你说我这算不算是恐婚症啊？哥们儿，你是真想好跟依然结婚了吗？你心里是不是还有别人？谁呀？梅兰妮呗。和梅兰妮没关系。哎，我老觉着吧，依然有什么事儿在瞒着我。瞒着你，他跟谭少宇的关系？你也看出来了？哥们儿，我又不傻。谭少宇生日那天太明显了，好吗？你说他俩究竟什么关系啊？我越想越觉得不对劲儿，可问也问不出来。你光问有什么用啊？他要真诚心瞒你，你不可能问得出来。得查。结婚这事儿吧，它不是一小事儿。你要这步走错了，你得后悔一辈子。你想想啊，你要是结婚了之后，你再发现依然跟谭少宇之间有什么关系，你这绿帽子可就戴大了。那你说，怎么查呀？怎么查？你出面查好像也不太合适啊。我去吧。我觉得吧，人这一辈子，事业可以差点，钱可以少挣点，但是必须得找着一个自己真正爱的女人。我是有下单的，你是我最好的哥们儿，所以我希望你也能找着自己最爱的女人。最亲爱的你，coffee。
您好。你好。您坐。好，谢谢。那个，这姑娘是客人吗？哦，不是，她是我们这儿的员工。您点点什么？你先忙，你先忙，不客气。好，那你有事叫我啊。哎，好。干嘛呀啊！让大马路上瞎晃悠，你眼瞎了？啊，把我车管花了，知道吗？师傅，刚才你是红灯，你应该停车的，你把我撞了还这么强词夺理的，讲不讲点道理了你？我把你人撞了，你把我车管花了，你得赔钱。放开我，要不然报警。看见没有？本地车赔钱，你得给我赔钱，知道吗？谁赔钱呀？我没让你赔我钱就不错了，你再这样我就报警了。他，哎呦，他走了，别打人，别打人！包扎好了。啊。疼吗？不疼。今天谢谢你，我真是没想到会碰到这个无赖。不用谢，碰到谁谁都会这么干。还有，以后一个人遇到什么事儿，别光逞强，解决不了的话直接报警。那我送您回去吧。不用了，小伤嘛。你时间差不多了吧？要去接依恋。可是你这样，我哪样了？好吧，那我走了。国成啊，儿大不由娘。你活着的时候我就跟你说了，你一定要保重身体，你不能有个三长两短。你看看我一个女人家，你出了事情，我怎么管这个儿子呢？国成，哎妈，我又怎么了？我说你下回能不能换个招啊？每回都这样。站住！怎么了？我说你，你不高兴啊？你从小我就很难管教你，现在好了，终于到了你可以结婚娶妻生子了，我就更管不了你了。你爸可在这挂着呢，天天托梦给我问你的婚事，你让我怎么？哎，妈，我求你了，妈，别拿我爸说事行吗？你不就儿媳妇吗？等着，过几天我就给你领回来。你编吧，我看你怎么编。我倒要等等，你什么时候才能告诉我你现在女朋友的情况？这不刚开始呢，你得让我跟人家培养感情，对不对？是得培养感情，可我就不明白了，你怎么和一个连话都不会说的姑娘去培养感情呢？你怎么培养呢？不是妈，你怎么知道的？你是不是找他了？哎，你跟他说什么了？你干嘛？你要打我？不是你别跑啊！不是你跟他说什么了？我跟他说什么？你到底跟他说什么？妈，你知道他受不了你这样，你知道吗？他受不了，我能受得了吗？我跟他说什么了？我告诉你，我就跟他说了，离开我儿子，放过我儿子，别缠着我儿子，就说这个了。妈，你可真行嘛！我跟你说啊，今天你儿子要是回不来，你可千万别着急。回来！对不起，但是你相信我，我真的很爱你，别离开我好吗？哎，爱宝，你干嘛呀？你这是啊？能别这样吗？啊？你别听我妈说的，她说的都是假的，你别。